大家平安，很开心在今天我们又可以一起敬拜赞美神，让我们一起起立，让我们一起用歌声来赞美神。主，你的爱是永无止境。 永无止境。你的爱是永无止境，主你四面环绕我，你的爱使我苏醒，心中喜乐不住满溢，万物都向你呼喊，让赞美充满着你，黑暗终究会过去，为爱你牺牲自己，在你晨光中我的朝生命，伸出大能双手，释放你主天荣耀，主是何等的奇妙，与你同行何等美好，让生命真光照耀。等一下，让我们一起来宣告：主啊，有你在，黑暗终究会过去，黑暗终究会过去，为爱你牺牲自己，在你真光中我的朝生。黑暗终究会过去。黑暗终究会过去，为爱你牺牲自己，在你真光中我的朝生。再一次来宣告：黑暗终究会过去，黑暗终究会过去，为爱你牺牲自己，在你真光中我的朝生命。你伸出大能双手，释放你属天荣耀，主是何等的奇妙，与你同行何等美好，让生命真光照耀。让我们把荣耀都归给我们的主耶稣。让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让我们再次相聚来到你的面前。主啊，我们渴望与你同行，渴望你随时的同在，渴望更深的与你连结。主啊，感谢你在任何时刻未曾离弃我们，即便我们是如此的软弱，如此的不完全，主，你还是爱我们每一个人。主，你对我们总有充满恩典的计划，求你让我们在人生路上不偏离你的道，一生紧紧抓住你。孩子这样祷告，乃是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让我们一起用祷告的心来唱这首歌。主耶稣，我来寻求你的面，使我的心向你更深的想你。主耶稣，求
深亲近你。主耶稣，我来寻求你的面，使我的心向你更深的想你。主耶稣，求你来听我声音，亲自安慰我心，更深亲近你。张开双手，渴慕你时刻的同在，主离你面，仰望无价恩典慈爱的倾向你，倒空自己，专心敬拜。看见你同在的美好，看见超乎所求的应允，感受你无私的爱我，感受你看我如此宝贵。让我们用祷告的心再次从头来唱。主啊，我们渴慕寻求你的面。主耶稣，我来寻求你的面，使我的心向你更深的想你。
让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感谢你看我们每一个人如此的宝贵。主啊，感谢你，感谢你在我们每一个人身上的计划，感谢你对我们每一个人都充满恩典。主啊，我们再一次把以下的时间交在你的手中，求主看顾孩子。这样祷告乃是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我们依然站立，我们用使徒信经来告别我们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独生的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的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请坐。奉献，我们请当值的同工。我们一起低头来做个祷告。创造宇宙万物的上帝，我们感谢赞美你，感谢你让我们在过去1个礼拜中，不论遇到好的还是坏的，我们都要在这次礼拜中交托给你。因为你是我们生命的主宰，我们愿一生坚定走在你所安排的道路上，来服侍你。最后，我们要用你所教导的主祷文这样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报告，我们可以翻开周报内页。我们为肢体有不舒服的，以及怀孕的，还有就是调养的弟兄姐妹来祷告。然后第2点，我们为长职同工在明年2020年的事工上面能充满信心的来服侍。那第3点就是为全球疫情以及台海安全、国际定位求主带领。再来是教会消息，第1点，本主日下午1点，礼拜部于4楼召开诗情座谈会，那请诗情有空拨空参加。第2点是11月2号礼拜2，北中70支3次的议会在大稻埕教会召开，2位牧师以及代议长老代表参加。第3点，下礼拜主日为台神纪念主日，那请为本宗神学教育的需要关心代祷以及奉献。第4点，有鉴于本堂就是财务同工的工作繁重，那以后只要有对外奉献的礼拜，那我们的期限就是2个礼拜，就是当周跟下一周，
如果要奉献的话，就会在这两周交给就是我们的会计。如果超过2周的话，请我们直接奉献或划拨到就是转账到该单位。那教会超过2个礼拜之后就不会代收。第5点，下主日11月7号华语礼拜后，宣道部召开2020年的事工研讨会，那请宣道部的同工也要拨空参加。第6点的话，我们来更正一下，对，这因为就是政府宣布了跟教会得知的，就是刚好时间上有落差。那宣布的就是从昨天还是今天开始，就是我们就是解除就是梅花座这件事情，因为外面的餐厅其实也都隔板都可以拿掉这样子。对，那做礼拜的时候，就是我们可以自己决定戴口罩嘛，对，可以自己就在台上的，所以会众还是戴口罩这样。那就是服侍的话，在台上就可以决定是否要自己戴口罩这样子。对，然后再来是爱餐的部分，就是经过讨论，还是今年还暂时暂停。对，那到明年就是明年开始的话，我们才会开始正常恢复。对，那以上再来是团契消息跟教界消息、奉献明细，大家自己看。那如果奉献明细有错的话，我们请跟会计更正。好，接下来圣经。今天的圣经是记载在以西结书第10章18到19节。以西结书10章第18到19节。那我们来念，大家来看。耶和华的荣耀耶和华荣耀从殿的门槛那里出去，停在基路伯以上。基路伯出去的时候，就展开翅膀，在我眼前离地上升，轮也在他们旁边，都停在耶和华殿的东门口。在他们以上有以色列神的荣耀。正道，我们请知梅牧师正道。今天的题目是“上帝离我而去”。好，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好久没有用这个整个脸让大家看这样子。好，这2个礼拜我们读以西结书，我不晓得大家读以西结书的这个心情如何，是不是会觉得很沉重？然后甚至觉得以西结书里面有些东西，实在看不太懂哈，很难以理解。那其实我们每一个人生命的过程，都是一段非常艰辛、充满泪水的一个旅程啊。那上主日我们有谈到以西结在被掳之后第5年，然后在巴比伦外邦之地，上帝让他看见异象，然后他也看见上帝的荣耀在那里。好，紧接着在第3章，以西结书第3章，上帝就呼召以西结成为以色列的守望者。那在我们一般的观念里面，觉得守望者好像就是要为某个人或某件事情祷告，要替他祷告，拖住他，用祷告拖住他这样子。但是上帝要以西结做的不只是如此，不只是祷告而已，而是要他去劝诫这些以色列百姓，要去警告他们，让他们转离恶行。然后呢，还说如果你不去劝诫他们，你不去警告他们，那他们如果落在他们的罪恶里，他们会继续落在他们罪恶里，他们会被上帝审判。那你也不要想说我可以怎么样，好像可以没事这样子哈，绝对不会，不要以为自己可以全身而退。所以呢，然后呢，以西结就在这样子的情况底下，就接受了这样的呼召。接着上帝就吩咐以西结演出一出的，我们讲说行动剧啦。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你们看圣经应该会看到很多行动剧在那里。好，上帝要以西结拿一个砖头，上面画的耶路撒冷，然后往左边躺，然后又往右边躺几天这样子。然后呢，还有什么样？在躺来躺去的这几天当中，要怎么样？拿人粪哦，人的就是人，我们人的大便，干掉的那个粪便拿来当燃料来烤什么？烤饼来吃，很难以想象吧？好，然后我们在礼拜3查经祷告会，如果你有看牧师的我们的直播，就知道说哇，用人粪来烤饼。
不要说人粪来烤饼啦，用牛粪来烤饼，在以前是有的，没有很以前，你们的阿公可能都有经历过。好，因为我们都在查经祷告会里面就有一些长老，他就说有啊，以前他不只是拿干掉的牛粪来烤饼，甚至拿干掉的牛粪来当食物吃。他说还蛮好吃的，好，这是他的经验呐，哈。但是对我们现在来讲是很难以想象。好，总而言之，以西结就在这样的很多的行动剧码当中呢，上帝要他演他就演，上帝要他做他就做。好，所以呢，借着这一些行动要干嘛？借着这些行动剧，要向以色列宣告上帝的审判就要展开了。好，当上帝吩咐以西结这样子从荣耀的显现，然后吩咐以西结做这些，很快1年就过去了。上帝的荣耀再一次又向以西结显现。从第8章以西结书第8章到第11章，以西结记载了以西结看到第2次上帝荣耀的显现，看见异象。第8章一开始呢，就说到以西结在跟众长老坐在一起的时候，他们都已经被掳喽。好，以西结跟那些众长老都被掳到巴比伦了，他们在巴比伦那边呢，就坐在那边，可能要讨论什么事情之类的吧。好，当他们一起坐在一起的时候，突然上帝的手就抓了以西结的一撮头发，就把他提起来，提到哪里去？提到耶路撒冷，不是整个人提起来啦，是他的灵魂被提起来了啊，那个感觉就好像是头发被拽起来，整个身体跟灵魂脱离的那样子一种出神的一种状态。他的肉身还在巴比伦，但是他的灵魂已经被抽走了，这样子被上帝抽到耶路撒冷。那个时候的耶路撒冷还没有灭亡，还没有亡国。那个时候耶路撒冷已经算是巴比伦的附庸国了。最后一位君王西底家还在做最后垂死的挣扎。另外还有一位先知耶利米，我们之前才读过耶利米书哈。耶利米也在做最后的努力的告诉这些以色列百姓啊，不要再挣扎了，就投降吧。好，还记得哦，叫他们投降。可是很多我们讲说主战派啦，或者是一些不相信耶路撒冷就会这么灭亡的以色列人呢，当然就对耶利米的话也不太当一回事这样子。好，就在这样子，他们整个国家要走向灭亡的最后的这个阶段，上帝就把以西结从遥远的巴比伦，他的灵魂就这样子扯到耶路撒冷，让他去看啊，你们这个全地满山满谷都是偶像啊！以色列地本来是上帝要应许这群以色列人，就是以色列他们居住的那一块应许之地嘛。上帝要他们当初约书亚带着他们进入迦南地的时候，吩咐他们要把所有不洁净的都清除掉，对不对？要把这一块土地分别出来，分别为圣。可是今天这一块应该要分别为圣应许的土地，竟然充满了各种偶像，满城的冤屈，也没有人要去搭理，不公义、不公不义的事情到处都是。看见上帝要以西结看见以色列全地，就是惹动上帝的嫉妒。上帝对我们的爱是会嫉妒的，好，会嫉妒的。当这些以色列人悖逆去爱那些偶像，去拜偶像的时候，上帝就惹动了上帝的嫉妒。我这么爱你们，你居然去爱别人，你们居然去爱那些偶像，有口不能说，有眼也不能看，有耳也听不到那些偶像，是对不对啊？你们有没有搞错啊？你们这群人，民间宗教各种的那种神明偶像，在以色列全地无所不在。那么以色列这些人呢，好像竟然也很理所当然的，就这样子转离上帝。而且还向那些偶像匍匐敬拜这样子。在这个意象在这一次的意象当中，以西结看见上帝的荣光怎么样？他先看见上帝的荣光充满耶路撒冷。在第10章的3到5节这里说，云彩充满内院，就是圣殿，好，圣殿的内院，院子呢充满耶和华荣耀的光辉。
这样子的景象就在当初所罗门王建造圣殿嘛，建造圣殿建好了以后，他们要献殿。那个时候也记载了，在历代志下第5章也记载了，上帝的荣光也充满云彩啊，就是上帝的荣光好像云彩这样子充满整个圣殿这样子。只不过这一次上帝的荣光充满圣殿，跟所罗门那个时候是完全不一样。所罗门那个时候，上帝的荣耀充满圣殿是要带来祝福，可是这个时候，上帝的荣耀充满圣殿，却是要带来审判。上帝准备要离去了，上帝准备要离开耶路撒冷。今天的经文第18节、19节，这里说，耶和华的荣耀离开殿的入口处，停在基路伯之上。基路伯展开翅膀，在我眼前离地上升。他们离去的时候，轮子在旁边，都停在耶和华殿的东门口。在他们上面有以色列上帝的荣耀。这版本不太一样了哈。从以色列的第一位君王扫罗开始，到如今以西结的时代，已经经过了400多年。上帝一次又一次的重申他的旨意，一次又一次差派先知来去劝这些以色列人，你们要回头，要回头。当然，我们在过去在读列王记、读历代志，我们会发现，其实也有一些君王有正面的回应。大卫是第一个嘛，好，大卫那时候犯奸淫的时候，上帝差派一个先知去提醒他，去告诫他，哇，他马上就悔改认错了。好，还有再继续往后，就是有亚撒、约沙法、西西家，还有约西亚，他们都有进行大规模的宗教改革。但是呢，仍然无力回天呐，整个以色列整个就是往下一直走下坡这样子，整个以色列是自甘堕落。在第8章，今天以西结书第8章那里，上帝说以色列惹动他的嫉妒，因为上帝对以色列的爱是这么样子的深，这样子的认真啊。但是以色列对上帝就是那种呼之即来挥之即去的，挥之即来呼之即去，意思就是要你来就来，要你离开就离开啦。我不想你在的时候，你就不要在我耳边一直念得我很烦这样子，不要再提醒了，你走吧这样子。啊，我需要你的时候跟你祷告求啊，上帝你赶快来哦这样子。好，就是有这样子的一种情况。我不晓得在座有夫妻的嘛，有男女朋友的嘛。好，我不晓得你们有办法忍受这种对你三心两意，看别的人或看别的事情比你的就是你的另一半啊，好，你的另一半看别人或者看别的事物看得比你还重要，而忽略你的存在的这样子的情况，我不晓得你们能不能接受？能接受吗？牧师不能接受啦。好，虽然他不一定要一直投注我的这样子关注我，但是你不能因为你太爱什么东西，把我就完全好像无视于我的存在这样子。好，没有办法忍受这种不对等的爱情，我想没有人可以忍受。上帝这个嫉妒的爱就是这样子。好，因为上帝是圣洁的，他是烈火，他没有办法容许有任何那种有婚外情倾向，或者是有那种我们现在讲说就是不忠贞的那样子的一种心态，他没办法忍受。在十诫中的第2诫，上帝这样讲说：除我以外没有别的上帝。很多不是基督徒的都会讲说，你们的信仰很绝对耶，很霸道耶，为什么我只能拜你们上帝，我不能拜其他的？你要像我们。因为现在民间信仰，他可以拜这个拜那个，拜 A B C D E F G 也没有人去抗议啊 ，A 也不会抗议 F，E 也不会抗议 B， 对不对？啊，为什么你们的上帝就不行啊？因为我们的上帝爱我们爱的是这么的深切啊。当我们去爱 A 的时候，他会嫉妒；当我们去爱 B 的时候，他会嫉妒哦。如果你爱的不够深，你就不会嫉妒，对吧？你爱别人好啊，刚刚好而已啊，走就走啊，我还缺你爱哦，对不对？爱得不够深就不会嫉妒啦。所以我们的上帝说，除我以外没有别的上帝。耶稣也说，爱父母胜过爱我的，
爱儿女胜过爱我的，也不配做我的门徒；不肯背起自己的十字架的，也不配做我的门徒。其实，有的时候我们真的在忙碌的生活当中，我们会忘记上帝对我们的爱有多深。因为我们总是会忙着赚钱嘛，因为真的是生活很辛苦，做生意的也辛苦，工作的也辛苦，一天到晚忙加班呐，好，生活跟陀螺一样，一直转，一直转，一直转，好，一直转。我们总是会忙着我们的工作，忙着，然后也总是忙着我们的旅游，要计划呀，安排很多事情，也忙着我们自己脑袋里面不断在烦恼的所有的一些事情。我们忙着烦恼，有的人也很忙着烦恼哦，没事他也拿来很多事情来烦恼，这样子。我们会编织很多的理由跟借口来忽略上帝的心意，惹动他的嫉妒。在路加福音书里面有一个浪子回头的比喻，好，大部分的人应该都很熟悉浪子回头的比喻。在这个比喻里面，我们通常会为了那位头也不回就离家出走的那个小儿子感到很惋惜啊！哎，怎么会这样子呢？为了他然后呢，继续看这个比喻之后，看到发现他在外面真的过得也很不好嘛，对不对？然后最后落魄到还要吃那个回收，我们现在讲说那个喷，对，台语是喷啊，华语忽然忘了厨余哦，就要吃厨余这样子，所以就会觉得啊，活该，他应该的，谁让他当初这样子这么叛逆，要拿着父亲的那个遗产要强迫父亲先分家产给他，然后这样出去挥霍这样子，他活该啦，活该，他自己罪有应得啦，然后继续这个比喻再继续看下去呢，就为了他最后愿意悔改，还觉得说啊，好像我们会以父亲的角度来看，也蛮安慰的啦，至少他知错悔改了嘛，不过在这个比喻里面还有一个人始终没有得到人气奖，你们猜是谁？在这个比喻当中，有一位大哥，他始终没有得到人气奖，因为那个比喻的篇幅很多都在形容那个小弟，对不对？然后大哥就只有一点点的篇幅，几行字就交代过去了这样子，而且好像对他的那个叙述好像也不怎么 OK 这样。这位大哥呢，似乎是整出戏的配角啊，但是有可能，其实他才是我们内心的男主角，因为我们有可能就像这位大哥哦，这位大哥他一直想要得到父亲的关注，即使那个时候他弟弟已经离家出走了。照理讲舞台上我们有男主角嘛，男主角、男配角，父亲、大哥。小弟都离家出走了，舞台上的灯光应该落在谁身上？要么就是大哥，要么就是大哥，要么就是父亲嘛。是没有呢，这舞台的灯光就这样子跟着小弟一路走，照到外面去。舞台上2个人亮在那边，哇，这个大哥。舞台上的镁光灯还是聚焦在弟弟身上啊，导播的镜头就是一直跟着弟弟走。然后呢，一直到弟弟再度回到家中，还被父亲好好的款待一下。哇，整个大哥完全没有灯光啊，他完全得不到任何的灯光。这出戏的尾声总算这个大儿子好像得到导演的青睐，来了一点灯光。但是呢，这个灯光呢照在大儿子内心怎么样？他非常的不满嘛。他很不满嘛，他对他弟弟这样子的一个过程，然后对父亲这样子的款待，哇，他非常的嫉妒啊，他非常的不满，他整个情绪爆发，火山大爆发这样。大儿子他不明白父亲的心意，跟父亲闹别扭。他虽然没有离家出走，但是其实他的心啊，早就不在父亲身上了。因为他始终没有去体贴父亲的心啊，他人虽然在家里，但是他的心早就不在家里了。他人虽然在父亲身边，每天跟父亲这样的生活起居各样，但是他的心一直跟他的父亲有一段很远的距离。
他始终自己不觉得自己被看重，总觉得父亲的心不在他身上。我们是否也曾这样子，或者是现在你正在觉得，我们是不是也这样子曾误解我们的天父上帝？不论在我们的工作，在我们的学习，或在我们服侍的整个过程当中，我们是不是觉得会为了绩效，为了一些成果，我们会觉得上帝你怎么都不给力啊？我这样子祷告，我这样子爱你，我这样子服侍你，我这样子奉献，可是我的工作好像没什么起色哎。我的功课好像奇怪，为什么老师考试的都不是我看到的？我看到的老师都不考，偏偏都是考我没看到的，不公平！上帝，你怎么一点都不给力？你是都没有看到我的需要吗？你难道没有看到我的努力吗？还记得上主日我们有提到，牧师有提到，现在在给少气上基要真理课，是用小要理问答来做我们的教材。小要理问答开宗明义第一章是什么？还记得吗？还记得吗？好了，不要考试了，就是要荣耀神，以神为乐。人活着的目的，人活着的主要目的就是为了要荣耀神，以神为乐。上帝的心意都是要我们以他为乐啊！不管在工作上，不管在学校，不管在我们的服事，只要是上帝呼召我们所去的那个地方、那个场域，他就希望我们能够都以他为乐。不管你工作被老板骂得多臭头，不管你考试考得怎么样，就是很无奈这样子，上帝都希望你要以他为乐。因为圣经从头到尾都没有说上帝要求我们要做出怎样的成绩跟果效，没有。上帝从头到尾没有要求说，亚明哥你要拿出多少的绩效出来，虽然你的老板、你的上司可能会这样子要求你，上帝可能就不会要求说，宇轩你要每天做几个煎饼果子出来。要1万个哦，没有1万，会太多。然后一定要1万个，怎样的？好，谁怎样？上帝没有要求我们绩效，虽然这个世界常常用绩效、用成绩来论断我们，但是上帝从来没有要我们这样子去看我们自己存在的价值，或者是去评量我们在那个呼召的地方，我们要做出多好的成果，没有。如果我们知道上帝的心意，如果我们定义要过个以神为乐的生活，我们会这个工作不管别人怎么看，我知道这是上帝要我做的，我会做的，我应该要做的喜乐，我要为着我的成果来要觉得很释怀。当然当然是会有一些痛苦挣扎，因为被定总是心情就会不好嘛。但是呢，在那个当下或者是在事后，我们自己要靠着神调整。在服事也是一样，在家庭也是一样。如果我们知道上帝的心意，我们就不会也不该有这么强烈的得失心啊。特别是在教会的服事，因为我们教会都是我们自己人嘛，基督徒嘛，我们应该都要用上帝的眼光来看彼此。因为你说这个世界，他们不是基督徒的，他们当然会用他们的那世界的那个价值观来评断我们，但是我们自己，至少我们在教会里不应该这样子来评断我们自己，也不该这样评断彼此，我们不该有这么强烈的得失心。在哥林多后书第8章，我们之前才读过的，这里说，人只要有愿做的心，必按照他所有的蒙悦纳，而不是照他所没有的。我们可以得到上帝的悦纳，我们可以以神为乐，我们可以以服侍上帝为乐，我们可以荣耀神。我们所摆上的一切，是按着我们所有的。如果不小心弹错了，或者是唱走调，唱走音了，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听过，曾经有一位牧师，是外教派的牧师，我曾经听他的就我刚信主的时候啦，有听他的布道会。这个牧师真的是五音不全，但是他在敬拜的时候，他唱得非常的喜乐。五音不全的敬拜，
我当然对于音感好的人是有点痛苦啦，就是为什么就是差这样子哈？但是他自己本身是很喜乐的，他不会因为他的五音不全，他觉得上帝你为什么给我这种五音不全的这种声音呢？好，所以上帝是照他所有的来接纳他。那先知以西结所处的这个时代，是以色列算是最悲惨、最悲情的那个年代。上帝的荣耀要离开耶路撒冷了。当我们在看以西结，跟着以西结的书这样一路一路看下来，我不晓得大家有什么感想，是觉得悲从中来呢，还是觉得很愤怒，还是觉得哇这些事情好像在说我有被刺到的感觉？虽然以色列从未对上帝的悲伤感到难过自责，他们从来不太体会、不太理会上帝的心意。上帝这么的悲伤，这么的嫉妒，他们好像都无动于衷这样子。他们不会觉得，哎呦，好像自己做的太少，自己做的不够，怎么让上帝这样子？即使他们是如此，但是上帝却持续的为以色列来哀伤啊。这个爱真的是很不对等。上帝持续的为以色列悲伤，因为上帝爱他们，在乎他们。虽然以色列从未对上帝所发的烈怒有所回应，回应的很少，太少了，但上帝却以嫉妒的爱，将他的烈火洒向耶路撒冷，为的是什么？为的是要扬尽一切的那些污秽，为了要让他们经过火烧，能够把一些污秽的那些杂质给烧掉。他希望他的子民能够重回圣洁，因为他是圣洁的上帝。那当他的子民能够也恢复到圣洁的身份的时候，就可以重新跟他连结，可以进到他的爱里面。其实那群以色列人相当清楚自己的信仰状态，因为十诫在他们已经算是可以倒背如流的东西了。他们难道不知道上帝是忌邪的上帝吗？他们难道不知道说上帝就是不允许用任何地上所有的东西来取代他吗？他们当然知道啊，可是他们还是继续这样子我行我素。但守约施慈爱的上帝却以信实与怜悯相待，因为他应许大卫说，他的慈爱永远都不会离开大卫，还有大卫的后裔，也就是延伸到我们现在因信称义的信仰群体。因此，即使以西结看见上帝的荣耀远离耶路撒冷，但是呢，上帝的心仍在这一群以色列百姓身上，就好像浪子回头里的那个父亲。虽然大儿子跟他人在心不在，虽然小儿子已经就是摆明了就是离家出走，但是在这样子的过程当中，这个父亲还是怎么样？还是殷殷期盼着他的儿子能够回头啊！这个父亲的心还在这些孩子的身上。以色列的守望者以西结就好像父母一样，带着沉痛的心继续演着行动剧，就上帝要他演他就演，然后呢就眼睁睁的看着上帝的荣耀从耶路撒冷离去。今天的经文我们再来看，耶和华的荣耀离开殿的入口处，停在基路伯之上。基路伯展开翅膀，在我眼前离地上升啊。基路伯就是服役的天使，我们讲说上帝的使者啦哈。简单来讲就是这样。从人的视角来看，从我们人的视角来看是上帝离开，但从上帝的视角来看，或许不是如此哦。就好像浪子回头里的那个比喻，从儿子的角度来看是怎样？是父亲对他们不够好，对不对？没有达到他们心里的那个标准、那个要求。但是呢，从父亲的角度来看呢，是儿子没有明白父亲的心意，是儿子自己要选择离开父亲。至于那位父亲呢，即使儿子误解他、远离他，他仍然持守他对子女的爱，默默期待着大儿子能明白他的心意，也默默的期待那个小儿子有一天能够再回来。
上帝离我而去了吗？我不晓得我们有没有曾经这样想过，或者你现在正觉得上帝是不是已经离开我了？不论是对那位看不明白的大儿子，还是离家出走败光家产的那个小儿子，父亲的爱始终都在。上帝离我而去了吗？对以色列人来讲，他们落在极大的黑暗里，乌云罩顶啊，但是云上的太阳始终都在，上帝的荣耀始终都在。如果你觉得今天这段经文，或者你在读以西结书，你觉得非常的沉重，那是因为上帝嫉妒的爱实在是很有分量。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这篇信息很沉重，那是因为我们似乎觉得自己对这份爱的回应还不太够。可能我们对上帝的爱的回应还不太够。如今，你觉得上帝离你而去了吗？但是在这里要说，其实他仍然用嫉妒的爱在爱着你。如果你觉得上帝离你而去，其实他仍然在你生命中的某个角落等着你。如果你像以西结一样，正承受着属于那守望者的孤单、悲伤，不要失去盼望，因为上帝的荣耀始终都在。如果有人正用上帝的爱劝诫你，也请你不要再迟疑了，要赶快回头。如果有人正在用上帝的爱守护你、保守看顾你，请你务必好好的及时回应这份心意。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一起起立来唱这首诗歌《向你》。愿我们每一个人的心都可以向着主耶稣，向着那用嫉妒的爱来爱我们的上帝，因为这份爱没有可以取代的。主耶稣，主耶稣，我来寻求你的面，使我的心向你更深的想你。主耶稣，求你来听我声音，亲自安慰我心更深亲近你。主耶稣，主耶稣，我来寻求你的面，使我的心向你更深的想你。主耶稣，求你来听我声音，亲自安慰我心更深亲近你。张开双手，渴慕你时刻的同在，主离你面，仰望无价恩典慈爱，定睛向你，倒空自己，全心敬拜。是的，当我们全心敬拜的时候，就可以看见你同在的美好，看见超乎所求的应允，感受你无私的爱我，感受你看我如此宝贵，看见你同在的亲近，没有跟我们的主谈情说爱。我们的上帝是爱我们的上帝，我们对我们的上帝的爱有多么的深刻呢？我
我们的上帝是配得的，他一直在等我们。主耶稣，我来寻求你的面，使我的心向你更深的向你。主耶稣，求你来听我声音，亲自安慰我心，更深亲近你。张开双手，渴慕你时刻你同在主灵里面，仰望无价恩典慈爱你，倾向你，倒空自己，全心敬拜。愿你们都能看见上帝的爱，我们要看见上帝的荣耀。你同在的美好，看见超乎所求的应允，感受你无私的爱我，感受你看我如此宝贵，看见你同在的美好，看见超乎所求的应允，感受你无私的爱我，感受你看我如此宝贵。主耶稣，求你进入我们每一个人的心。主耶稣，求你进入我心。主耶稣，求你进入我心。主耶稣，求你进入我心。主耶稣，主耶稣，主耶稣，求你进来。耶稣，求你进入我心。主耶稣，求你进入我心。主耶稣，求你进入我心。主耶稣，愿主耶稣的爱充满你们。耶稣，求你进入我心。主耶稣，求你进入我心。主耶稣，求你进入我心。主耶稣，张开双手，张开双手，迎向这份爱。开双手，渴慕你时刻的同在主灵里面，仰望无价恩典慈爱的倾向你，倒空自己，全心敬拜。主啊，在的美好，看见超乎所求的应允，感受你无私的爱我，感受你看我如此宝贵，看见你同在的美好，看见超乎所求的应允，感受你无私的爱我，感受你看我如此宝贵。我们一起来做个祷告。是的，主啊，主，感谢你，感谢你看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宝贵的。主啊，这份爱我们都需要，世人都需要。主，因为在这个世界当中，常常有许许多多对我们的否定，常有许多对我们的否定，也常有许多对我们许多的排斥。主啊，当我们被人排挤的时候，当我们被人看轻的时候，主，我们知道我们对你的依靠不是凭着眼见，我们对你的依靠不是凭着感觉，我们对你的依靠是凭着信心，是凭着你在我们身上每一个人的对我们的应许。
主，你应许你的慈爱永远不离开我们。主，我们感谢你。主啊，主啊，求你帮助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回应这份爱，都能够深深的根植，让我们的生命都能深深的根植在这份爱里。因为唯有这份爱才可以带给我们力量，带给我们盼望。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扶持与感动与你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让我们一起来唱最后一首诗歌《免惊》。到这边结束，大家可以互相请安。